勿问心，日子为何不快乐，请告诉我。烦恼的太多，想开的太少，追求的太多，满足的太少，在乎的太多，看淡的太少。我本不大，装满了愁绪，就盛不下快乐。勿问心，感情为何会疼痛，请告诉我。情说一动，心分两半，一半是你，一半是他。从此笑不再自主，泪不再自控，心不再犹疾。疼证明你动了情，疼说明你上了心。勿问心，生活为何难抉择，请告诉我。什么都想要，什么都不舍，这是人们的通病。其实应对的办法很简单，选你所爱的，爱你所选的。不论生活还是感情，责而不悔，事过无怨。勿问心，身体为何太疲惫，请告诉我。生而为人，哪个不累，哪个不难，只不过有人一声不吭，默默自撑，有人四处宣扬，太过矫情。乐观一点，面对苦难安静一点，面对挫折勿问心。活着该如何做好我自己，请告诉我。对待别人要真心，对待事情要尽心，对待感情要用心，对待自己要宽心。不管何年何月，莫忘本，莫忘恩。不管何时何地，做好人，有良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